在封建社会呀，哪个庙都有驱死鬼，驱亡的人是大有人在呀。拿咱们前文来说，蒲县的县官就是个糊涂官，一点智慧也没有。因为花钱买来的官，他想的就是无论如何我得把本钱收回来，无论如何我得多赚点银子，买房子置地，将来不干了回家享福。说过问老百姓的疾苦，有哪些冤情，抱着极不负责的态度，有时候还不耐烦，甚至有的想给老百姓干点事儿，没那能耐。这位县太爷就属于这路货色。李国良喊冤呢，他没干这个事儿，能不冤吗？你叫他招认，他招认什么？知县不耐烦了，心说你不招我没法定案呢，没法定案，我怎么向上峰交代，我怎么向苦主交代？一想人是木雕，不打不着啊，就得揍他，他就老实了。李国良想不到你伶牙俐齿，铁骨插心，你不是不招吗？我叫你尝尝老爷刑具的滋味，给我加上。书说简短，李国良早老了罪了，夹棍、杠子、挠箍，各种刑法试了能有7、8样，真是死去活来。这人跟人真不一样，有的平时挺厉害，一到大堂上马上蔫了，一上刑具问什么说什么，甚至为了免受皮肉之苦，违心的就承认是自己干的。可这李国良，你别看读书的人，在这一点上他挺得住，虽然受了非人的折磨，他依然不招供。后来一丝相连了，眼看要断气儿了，冤枉冤枉，换刑法，看他招不招。有人把烧红的铁链子拿铁钳子夹出来了，这要往身上一缠，立刻就得没气儿。刑名师爷在旁边站着呢，管刑法的师爷一看不好，凑到知县耳边提醒：老爷别打了，你看那奄奄一息呀，再上大刑，一命呜呼，死人无功，您怎么办呢？吃不了就得兜着走。再者一说，巡案包的人就在大同府啊，你这刑讯逼供，无有口供，你还想活不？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住手！知县吓出一身冷汗来。是啊，我怎么糊涂？马上找郎中给他调治伤症，用药啊，将来再接茬审讯，压下去，把李国良抬下去了。打这之后不能用刑了，人都要完了，得好好将息。这案子就悬到这儿了。这个大勇啊，3天一上衙门，2天一到衙门，就追问有没有进展。难道说我妹子就白死了吗？大老爷迟迟不公断，到底为什么？明明李国良就是杀人的凶手，你就不定案，你作何解释？不介我就上告。就这么样，这大勇虎不浪叽的一口气儿跑到大同府拦轿申冤，上告到包世荣这儿。这大勇在轿前哭着把经过都说了，是来龙去脉，怎么地，一口咬住就是李国良杀死了我妹子，图财害命。包世荣点点头，
跟苏元庆说，你是大同知府，大同的事情你暂时负责，我赶奔蒲县去一趟。你看告到我这儿，我不能不管呢，我是巡按大人呢。长话短说，包世荣就来到蒲县。知县一听巡按大老爷来了，赶紧迎接呀，心里噔噔噔直跳。他听说了这大勇把他也给告了，他心里十分懊恼啊，心说这个大勇真他妈不是东西。我紧说给你处理，慢说给你处理，你这不管姑子要孩子吗？小子，等过去之后我再收拾你。包世荣坐下之后，先问了问本县的情况，紧跟着话锋一转，就谈到这人命案上了。贵县有人把你给告了，卑职听说了，那你又作何解释呢？哎呀，大人呐，我现在无能为力，我从接手立案是这么个经过，知县也得申诉啊，怎么审的，怎么问的，怎么上的刑，来龙去脉说了一遍，然后把记录拿出来了，让大人观看。包世荣从头到尾的仔细看看，做到心里头有数了。但是又一想，李国良的确有杀人的动机，有他的目的，但就说李国良杀人凶手没有任何证据。再说李国良矢口否认，在重刑之下仍不招供，其中必有隐情啊！看来这个事儿我得从头再审。他抛开知县，自己单独立案审查，把所有的当事人挨个找来传讯，详细问经过。头一个把看院的老头叫赵春给找来了，这老头啊直咧嘴，往堂口上一跪，大人呐，我老迈昏庸，啥也不知道啊。你叫什么名？我叫赵春。多大岁数了？差2岁80了。你在老李家干多少年？哎呀，子一辈父一辈，我干了快40年了，在他们爹活着的时候我就在他家。行，你别害怕，你把案发经过那天所有的经过详详细细的讲一遍。哎，我都说了有6遍了。那天是初一，我记得死死的。我家主母没起床，我跟小丫鬟小玉，我们把院屋都收拾好了，做完了早饭，等主母吃饭。主母没见动静，我们自己就先吃了。吃完之后主母还没起来，我就有点怀疑。我们破门而入一看，主母的脑袋没了，满屋是血呀。我们转身出来到院里头，和尚来念经，我一赌气把和尚也撵走了。后来嘛就通知了舅爷，于是就发生以后一系列的事情，我就知道这些。慢，我叫你详细，你怎么不详细？我说的够清楚了。不行，这么说不行。你们吃完饭大约什么时候？吃完饭太阳都老高的了，日上3竿了。记准了吗？记准了。进屋之后你们转身出来，看着谁了？就是那广济寺的长老一清长老。除他之外见着旁人没？没有，那么早哪有旁人呢？一清长老来诵经来了，事先定好合同，初一15必到啊。结果正好我们家摊上事儿，哪有功夫诵经啊，就叫我打发走了。包世荣一边听着一边分析着，
赵春说完了换小玉，小玉说完了让他们退下去。这里边涉及一个一清，吩咐人马上到广济寺把老和尚一清给我传来。一清来了，双膝跪倒，阿弥陀佛，善哉善哉，贫僧叩拜包大人。一旁落座，谢大人。包世荣给他相面，一瞅40多岁，不过他发现这一清和尚貌似坦然，眼神飘忽不定。你看当官的得有这两下子，察言观色呀。因此有3分钟没说话，俩人谁也没言语，旁人静静的听着，这屋里像死一样的沉静。这3分钟可难熬啊！和尚就在那儿坐着，秃脑门子就冒了汗了。你看进来，大人就问：这行？这么长时间不问话，什么意思？干什么呢？他心里头有点发慌，用眼角的余光看看大人，赶紧把眼光又收回来了。你是广济寺的当家的？不才，正是小僧。你在广济寺出家多少年了？哎呀，28年了。你跟老李家什么关系？我跟老李家没有什么关系，我是出家人，他是香客，也换句话说就是施主。因为他们家出了事儿了，所以主母请我初一15前去诵经超度亡魂，就这么的我们才相识。我且问你，初一那天你是不是去了？去了。我们按照规定，初一15我领人去诵经。慢着，等等，你领人去诵经，怎么呢？赵春老仆人说就看见你自己，没看见你领的人呢。诵经你一个人怎么诵？那些人为什么没去？阿弥陀佛，大人容禀。是这样的，我听说他家里头闹了点口角，诵经能不能继续下去两说。小僧就寻思探听探听，问一问，如果主母说继续，我再回去领人；如果说不干了，省着我领一大帮人来，往返徒劳嘛，不就是？所以我没带人，我一个人来询问。你什么时候到的院子？具体时间我记不清了，反正日头升得老高的了。我一进院，我就听屋里又哭又喊，还没等我清醒过来，老仆人赵春和小玉哭着跑出来了，说他家出事了。我还没弄清什么事儿呢，就把我给打发走了。这就是以往的经过。来人，叫他画供。画完供，包大人告诉你回去，随时等候传讯。此案并没了结。是，我随传随到。把和尚打发走了，然后又提大勇，和这大勇理直气壮，那意思挺有点牢骚。包大人，我之所以上告，连知县都告了，明明这案子就这么简单，他就不定案，我不服啊！我知道包大人两袖清风，明镜高悬，断案如神，故此我上告，请求大人公断。大勇啊，你一口咬定李国良就是杀人的凶手，有动机有目的，除了你的分析判断之外，你有什么证据吗？这没证据，那还用什么证据呀？我们俩口角过，他怀恨在心，他听说我妹子要把我儿子过继给他，他能不恨吗？他想独吞财产，所以起了不良之心，把我妹子给害死了，这不很简单吗？不行，大勇啊，
有一句俗话，抓奸得有双，捉贼得有赃。光凭推断和想象不能定案呢。如果你看见什么，你能提供其他的证据，可以，你什么都拿不出来呀，这不能定案呢。你老老实实的，也不要哭也不要喊，案子到我手上，我肯定给你个圆满的答复，你明白吗？大人，我听您的，您叫我怎么地我怎么地。好好好啊，下去听候传讯。等到第二天，包世荣又把当事人挨个找来再问，1天2天3天，问了5、6天，都是那套词儿。包兴也有点不耐烦了，我大人，你嫌烦不？翻来覆去就那套词儿，问个什么劲儿？我在旁边听了好几天了，毫无进展。不，我想听听其中的破绽。去把那赵春再给我找来。又把老家人赵春给找来了。老头是100个不耐烦呢，但是害怕不敢不来。包大人，我让你回去好好想想，你都想起来什么？哎呀，就那点事儿，我还咋想啊？很简单，翻来覆去的，就那点事儿，我想不起什么来。你再好好想想细节，就是那天从起床上厕所，怎么扫院子，怎么开门，你详细想想。这时间你尽量回忆起来。哎，大人呐，我倒想起点事儿了，无关紧要。无关紧要你也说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那天呢，我起得特早。为什么呢？我肚子不太好，我在茅房蹲了一会儿出来，我开个街门，就这么的，我清扫，把大街扫干净，把门洞扫干净。我看了看上房屋里没动静，我怀疑，我说主母有时候早就起来了，今儿怎么没动静啊？今儿个做点什么吃的，还得请示主母。就这么一想，脑袋一溜号吧，我好像忘了关街门了。好，再想也别好像，要说肯定了，到底门关没关？没关。这有什么用？跟本案有什么关系？我叫你回忆以往的事儿，你别管有没有关系。你再说一遍，街门关没关？没有，因为往回我都关，所以这回我记得挺清。那每次我问你，你为什么不说？我忘了，这算个啥事儿？跟本案有什么关系啊？说跟不说不一样吗？所以我就没说。叫大人，你逼得我没辙了，这也想那一想，我忽然想起来了。就这一点就至关重要啊。好，马上画供。这有什么可画的？这赵春也不明白大人什么意思。画完供之后，让他下去了，把一清和尚给我传来。把老和尚又找来了。这和尚天天往县衙里头跑，腿都溜细了。这次来是第8次了。一清老和尚见着包大人，躬身施礼：“阿弥陀佛，大人。”一清啊，我叫你回去想，你想过了吗？我天天都在想。我且问你，你再说一遍，初一那天你什么时候离开的庙？天似亮似不亮离开的庙。什么时候进的城？城门刚开我就进城了，日头还没出来。什么时候到的老李家？到老李家日头刚刚出来。是你砸的门呐，
叫的门呐，谁给你开的门？弥陀佛，说呀，谁给你开的门？是赵春呢，是小玉？哎呀，我记不清了，不是赵春就是小玉，反正我砸门来的。哎呀，这一恍惚，我记不清，记不清了。一个是时间不太久，第二个他们家人那么少，谁给你开门你居然能忘？哎呀，实在记不清了。也许小僧庙上的事儿太多，我头脑有点混乱。是吗？我再问你，不管谁给你开的门，你进院的时候，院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说过多少遍了，我刚到院里的，他们哭着喊着就说出人命了，不用我就把我撵走了，就这么简单啊，就是这样。好，华公回去吧。回去了，包大人没歇着，把小玉、赵春分别的又传来了。赵春呐，一清和尚到你们家之后，谁给开的门？我肯定没开，我说了，街门开着呢，我忘关了。我还纳闷呢，我说我怎么没开门？和尚跑院来了。您这一提醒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没开门。小玉，你呢？没有，开门关门的事儿都是赵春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啊。那和尚站在院里的时候，我还认为赵春开的门呢。再回，明天这时候还来。这么一问不要紧，包兴的眼睛一亮，大人呐，蛛丝马迹都能破案呐。这回我听出门的来了，闹了半天此案在开门关门上能破获。包总管正是如此啊，明天听信儿，这案子就八九不离十了。第二天赵春、小玉来了，分别一问话，赵春一口咬定我忘关门了，而且我没开门，一清和尚就进了院了。小玉说，我根本不管开门的事儿，他怎么进的院我不清楚。你们都回去吧。他们这一回去，包世荣跟包兴说，我看一清和尚嫌疑最大。怎么这么说话呢？老家人赵春年老糊涂，忘了关门了，他料理别的事去了。我怀疑正在这时候和尚到了，一推门，门开着，他进去了。他的作案嫌疑最大，最可疑之处，为什么赵春和小玉发现主母死了，一转身他在院站着，他一口咬定说他刚进院？不可能，我怀疑他先进了院做了案，而后是装腔作势。